那么佛告诉我们十法界的业因，这个业因当然非常复杂，复杂里面总有一个最重要的因素，我们讲第一个因素，佛就给我们说这十法界的第一个因素。那么佛成佛第一个因素是平等，佛是平等性啊，等念众生，如果有分别就不平等了啊，所以佛看虚空法界决定没有分别啊，那是一体的平等心是成佛的第一个因素啊。菩萨是六度心啊，起心动念能与六度相应，这个人是菩萨圆觉心。是十二因缘，念念跟十二因缘相应，这是辟支佛。念念与四谛相应是声闻，这都讲第一个因素啊。念念与十善、四无量心相应。四无量心是慈悲喜舍，这是六道里面的天道啊！为什么会升天？上品十善，还要具足四无量心啊！这种人升天呢、到人道里面来得人生。与五戒相应啊，我们今天的人生从过去生中修行呢啊，与五戒相应啊，这是的人生呢 啊。那么三恶道啊，与贪相应是恶鬼道，与嗔恚相应的地狱道，与畜生与这个愚痴相应的畜生道啊，那个十法界里面，这里头还有个修罗道，修罗比较特殊啊，修罗是修善啊，也修上品十善。没有四无量心啊，而是共高我慢啊，嫉妒心很重，好胜心很强，他也修上品十善的，这种人是修罗因呐 啊，都是罪呀 啊，无非是罪呀。那我们想想，我们起心动念与哪一个相应？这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如果我们很冷静地去观察、去思维，觉得自己起心动念与哪个法相应，将来就到哪一个道里面去受生。一到哪一道去投胎，说实在话，没有人在这个地方啊逼迫你，没有啊，完全是
自己造作，自己感受。这里头没有别人给你做主宰啊，上帝做不了主啊，阎罗王也做不了主，佛菩萨还是一样做不了主。谁做主呢？自己做主，就是你起心动念呢，与哪一个法相应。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我们掌握到这个原则，每一天起心动念呢，自己就很清楚啊。知道自己的念头落在哪一道，这个人是觉悟的人，明白人。那么我们要想往善道去，纯善、至善，是佛菩萨这两道啊。要想做佛菩萨，那你一定要修清净平等觉，用清净平等觉心去修六度，起心动念与这个相应。你走的是佛道，你没做错啊。如果我们起心动念与贪嗔痴相应，那你走的是卧道啊，你走的是三途啊。佛是把宇宙人生的真相告诉我们，我们自己往哪里去他管不了，他没有能力来限制我们。所以大乘经上才讲啊，这佛自己说的，佛不度众生啊，这个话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众生得度是谁度他的？自己悟自己度。佛只是给你做增上缘而已。所以佛法是私道啊。佛菩萨是我们的老师，跟世间学校老师一样。老师能教给我们。把这些道理讲给我们听，我们明白觉悟了，方法教给我们，我们自己要去做，才能得到好的成绩。所以成绩好坏与老师不相干的，老师再慈悲再爱护我们，也不能把我们的成绩提高啊！要靠自己努力啊！同样的道理，我们学佛，将来要到哪一个法界，要得什么样的结果，完全要靠自己。所以学佛的人跟不学佛的人差别就很大了。不学的佛的人不明白这个道理。不知道怎么个修法了。